5月29号下午，宽窄巷子小洋楼附近传来了阵阵悠扬的歌声，不少过往市民游客纷纷停下脚步，沐浴着五月的阳光，欣赏着久违的街头表演。作为成都第一批重返街头的艺人，石佳佳看着来往的行人，再一次感受到了成都的烟火气。他以一曲成都表达了自己回归的激动。因为现在呢，我就是我们成都复工特别快，是继上海就是第二嘛。因为就是经过了疫情期间呢，所以现在呢就是特别喜欢成都街头的这种烟火气息，就给人一种非常愉悦，然后幸福感爆棚。石佳佳的歌声也让驻足的市民游客产生了共鸣。不少民众表示，街头的表演扫开了疫情带来的阴霾，让他们得到了治愈。不少民众都拿出手机记录下了这次具有特别意义的回归。他们这种表演艺术形式对于丰富居市民的那些文化生活有一个很大的促进作用。大家在这疫情期间可能就是说是物质生活没有过大的影响，但是不能聚集，不能扎堆，导致的中国就是在精神层面比较空虚一些。他们这样的形式就是很好的填补了这一方面。除了对街头表演本就有了解的民众外，本次重启的表演还招揽了一批新的粉丝。市民林女士曾经并不了解这种表演形式，在网上看到相关信息后，林女士专程和朋友一起来现场进行初体验。这里挺好的，又是免费的，丰富市民的生活啊，挺好的。特别是疫情这个公开嘛，就是对大家的安全也挺，就是挺安全，挺有益的。成都市街头艺人表演项目管理方负责人毕娇介绍，按照疫情防控要求，本次街头艺人表演项目线下复工，选择的是成都主城区内场地开阔的7个点位，30余名街头艺人在5月29号、30号、31号分时分批进行复工。我们在成都市全市，就是包括区市县，一共有60个点位。我们希望能够在观察1到2个周之后，看看艺人演出的情况，包括观众的接受度，我们再逐步的开放其他的点位。此外，毕娇还表示，目前成都街头表演形式仍以唱歌为主，今年他们也将招募更多新鲜血液，增加艺术门类，同时他们还将增设更多的演出点位，希望让成都的大街小巷都能充满艺术气息。今年我们也会再增加招募一些其他的艺术门类，比如说一些非遗的，还有舞蹈的，我们也欢迎就是有这方面特长的朋友都可以来报名。在点位的开放上头，我们还会进一步的加大，争取让成都的大街小巷都有音乐吧。